们的香港朋友的舞者，女舞者可以上台吗？香港朋友的女性舞者，然后还有我们舞工厂的，我们舞工厂的来几枚好不好？来几枚。那我们可以知道，其实呢，在现在这个社会哦，没有所谓男女不平等，实际上还是有的哦。虽然实际上是有的，但是呢，我们还要说，男女是真的呢是平等的，男女是平等的哦。所以呢，真的是巾帼不让须眉哦。真的，这些女舞者呢，她们跳的是非常非常的杰出。我们先来欢迎来自这个 Los Angeles 的 Chloe Arnold。东京的 Yoshiko， 那我们香港的跟舞工厂的舞者呢？快来哦！大家知道最近 Beyonce 最红的那首歌知道吗 ？Who run the world？ 好、哦，大家都知道哈、哦，现在谁当家？当然是女人当家哈、哦，大家可以看一下哈、哦，我们这些女性舞者互相尬的那个感觉。香港的舞者，香港的快来挤眉，快点！香港的舞者不要，赶快，不要害羞，上台。香港的舞者，香港来了一团人，快！香港的舞者，香港的女舞者，香港的女舞者们，给你哦，我们有一点这个猫在打架的意味在哦。香港的女舞者。快点，香港的女舞者，你们可以先决定歌。那大家可以看一下我们这一群哦，专业舞者呢，他们的每一个呢都有自己的这个特色哦，舞风呢也非常的不同。那我们现在在等香港 HK 舞者 ，HK 舞者快。
强人们哦。好，现在呢，今天人应该人还在吧？哈，反正有雨伞，就是上面有听到我们的呼唤，现在上天。